让我入土为安，不要让他们破坏我的尸体。陛下要把你投进炼丹炉里，去做药引。好不容易当了一回人，居然还是逃不过被人吃掉的命运，话本都不敢写得这么离谱。但凡你有点心，让他们都走。 把你的酒拿来，让我换种死法好吗？好，你们都下去吧。殿下，这……本宫会给父皇一个交代的。是。小溪，我对不起你。 这话你就省了吧，让我入土为安，不要让他们破坏我的尸体。小溪，小溪，我答应你就是。 人的内心险恶是看不出来的。我卖兔侠，你小骨，祝你人间血满堂。小溪还有泪。小溪，你别这么恨我。你都不值得我恨，我反而有点可怜你。不知道到那个时候，你父皇会。